如果你问我想不想回到我高中的时候，我会跟你说不，绝对不。有的人会突然跑出去，然后在一个地方哭完了以后，他会回教室继续学习。12年，就是在那一天全部都结束了。这里是 Chinese with 思涵，我是思涵，你的中文老师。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聊一聊中国的学校生活是什么样的。大家知道我以前住在法国，现在住在日本。我经常可以看到法国的学生还有日本的学生。我经常看到法国的学生还有日本的学生的时候，大家知道我是什么心情吗？我的心情，我觉得可以说是我非常的羡慕，我非常的羡慕。羡慕是什么呢？羡慕就是我看到法国的学生、日本的学生，我会想啊，他们的生活好棒啊！如果我那个时候我也有这种生活就好了。这个就是羡慕。羡慕就是说你觉得别人有的一个东西你没有，你也非常想有这个东西，所以你非常的羡慕，就是啊，我也好想有这种生活啊，这个就是羡慕。我经常看到法国的学生和日本的学生，我看到他们的生活，我非常的羡慕。为什么呢？因为我是在中国读的初中和高中，也就是中学。中学就是说你从12岁到18岁读的学校，你从12岁到15岁你读的是初中，从15岁到18岁你读的是高中，一个是初中，一个是高中。我是在中国读的初中和高中。如果你现在问我，你想不想回到你上学的时候？你想不想回到你读初中、读高中的时候？我会跟你说，不，绝对不想。我绝对不想回到我在中国读书，在中国上中学的时候，因为我觉得那个时候真的非常痛苦。所以我现在看到其他国家的小朋友，我看到其他国家的孩子，我经常会很羡慕，因为我觉得我的小时候，我当学生的时候，我的生活没有那么快乐。好，所以我们今天就来具体看一下，为什么我不想回到我的学生生活，为什么我绝对不想回到我从12岁到18岁的那段时间。好，我们来看看吧。首先，大家都知道高考这个东西吧？如果你不知道，我解释一下。高考就是中国的高中生，也就是16、17或者18岁这个年龄的学生，高中生。他们为了进入大学，需要考的试，所以高考它其实是一种考试，是一个考试。在18岁的时候，高中结束了，高中完了，所有的高中生都会去考高考，考了高考以后，他们才可以进入大学，他们才可以进大学。但是高考是一个很可怕的东西，
高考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东西。为什么可怕呢？我可以说，我的人生的前18年，我都是为了高考在生活。我的人生的1岁、2岁、3岁、4岁、5岁，一直到18岁，我的人生的这前18年，我都在为了高考而生活，而学习。我人生的前18年，我的最大的目的，或者说我的唯一的目的，就是高考的时候可以考得很好。所以我觉得所有中国人都跟我一样，为了高考的那2天，我觉得我们准备了10多年。我们从小学的时候就开始准备，一直准备到18岁的那一天。在18岁以前，你没有时间去玩，你没有时间去做其他事，你唯一重要的事就是准备高考。好，为什么我这样说呢？我们今天只说中国的高中3年，也就是16到18岁，的这3年。首先，我高中的时候，我住在学校，我不住在家里，我住在学校。我的家其实不是非常远，但是我还是住在学校。也有很多跟我一样的人，他们其实住得不是非常远，但是他们还是会住在学校。为什么呢？为了节约时间，为了有更多时间学习。所以我高中的时候，住在学校的宿舍里，就是学生在学校里住的地方，我们叫它宿舍。很多学生都住在这栋楼里，住在这个宿舍里。一个宿舍有很多房间，你会和其他的人住在一个房间里，这个就是宿舍。我高中的时候，我可能6点半起床，早上6点半起床，然后7点在学校吃早餐。我们学校有食堂，很多学校都有食堂啊。食堂就是学生吃饭的地方，就叫食堂。中国的学校有早餐、午餐、晚餐。我知道很多学校，比如说法国的学校，可能只有午餐，但是中国的学校一般有早餐、午餐，还有晚餐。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一直在学校里啊，因为我们的生活一直在学校里，所以早餐也在学校吃，午餐也在学校吃，晚餐也在学校吃。好，所以我那个时候住在学校的宿舍里，我7点去吃早餐。其实我没有时间吃早餐，我觉得我没有时间吃早餐。我们一般在食堂买了早餐以后，然后边走边吃。好，到了教室以后，我们做什么呢？到了教室以后，可能7点半了，到了教室以后，我们会开始读书。这个读不是这样啊，不是这样读，是要读出来，你要发出声音。这个在中国有一个名字叫早读，早上读书就叫早读。所有学校所有学生都会早读。我们有英语早读，也有中文早读。中文当然我们中国人
学的中文不叫中文啊，我们叫它语文，语言的语，我们叫它语文，其实就是中国人的中文课。我们有英语早读和语文早读。早读是什么呢？早读就是比如说大家打开一本英语书，然后Hi, how are you? I'm fine, thank you. And you? 就是这样，这个就是我们的早读，大家一起读，而且要读出来，必须有声音，所以我们会有英语早读，我们也会有中文早读，就是语文早读。语文早读就是读中国人要学的中文，比如说人有悲欢离合，月有阴晴圆缺，这个是中国人学的中文。我们会所有人一起读，然后一起读出来，这个就是我们的早读。然后早读完了，我们就开始上课了。上午可能会上4节课，4、5节课左右。上午上了4、5节课以后，我们就会开始吃午餐。当然，午餐也是在学校的食堂里吃。吃完午饭，我们就会回教室睡觉。为什么要睡觉呢？我觉得这个非常有用。我们把这个中午吃完午饭以后的这个觉，我们叫它午休或者午睡，午睡都可以。这个午休非常重要，因为我们真的太累了。因为上课，比如说上午4、5节课 OK， 每节课之间有休息时间，对吧？但是其实我们不会休息，我们没有时间休息，所以每节课之间的这个时间，我们也会学习，我们也会写作业。因为如果你这个时间不写作业，不学习，你的作业你就写不完，你就学不完。所以我们休息时间，其实我们不会休息。所以中午吃完饭以后，我们必须要睡觉，因为真的非常重要。不睡觉的话，真的没有办法学习，真的没有办法继续学习。好，我们睡完觉以后会继续上课，上下午的课，下午一直上到可能6点，下午6点，所有人去学校食堂吃晚餐，吃完晚餐以后做什么呢？你是不是以为我们可以开始玩了？不是的。吃完晚餐以后，所有人从食堂回教室继续学习或者继续上课。有的学校会上课，有的学校是学生自己写作业，自己学习，一直学到什么时候呢？可能从晚上吃完晚饭以后，可能是7点，一直学到我那个时候是一直学到晚上10点半，在教室里所有人在教室里待到晚上10点半。好，10点半以后我们回宿舍，
然后去洗脸、洗澡，刷牙，然后可能这个时候就11点了，我们一般还会在宿舍里从11点学到12点，也就是你回了宿舍以后，你会继续学习1个小时。每天都是这样，所以真的非常非常累，我觉得非常非常累，而且我们的周末不是2天，我那个时候我只有一天周末。为什么呢？因为星期六也要去学校，其实不是上课，星期六不上课，但是我们每个星期六我们会考试，语文、数学、英语、历史等等，我们会考试，每个星期六都是这样。那星期天做什么呢？星期天我们会写作业，因为学校觉得你有一天的休息时间，那你一定要趁这个时间写作业。学校是这样想的你有一天的休息时间是吗？那这一天的休息时间你一定不能玩，你一定要好好的用你这一天的休息时间，也就是星期天，你一定要趁这个休息时间好好的写作业，好好的学习。所以我高中的生活就是星期一到星期五，我从7点半开始学习，一直学到晚上12点，然后像这样学5天。好，星期六呢？星期六大家会从早上8点一直考试，一直考到下午5点，对，一直考到下午5点，然后就可以回家了，然后星期天学习写作业。如果你住在学校呢，你会星期六回家，然后星期天你又要回学校，所以我觉得我的高中生活我真的很痛苦，我真的非常痛苦，因为我没有时间玩，我没有时间做其他事，我唯一可以做的事情就是学习。所以大家知道我是四川成都人，对吧？我是四川成都人，但是我后来去了巴黎，我后来在巴黎住过6年。我发现我的很多朋友他们去成都玩的时候，他们说思涵，我要去成都玩，你能不能跟我说一下成都有什么好玩的，有什么好吃的？我发现我不知道有什么好玩的地方。原因很简单，因为我没有玩，我没有时间玩。我18岁以前我没有玩过，所以我不知道成都有什么好玩的地方，我不知道有什么好玩的。但是如果有朋友去巴黎，来法国巴黎，然后问我思涵，巴黎有没有什么好玩的呀？我知道很多地方，所以虽然我在成都住了18年，在巴黎只住了6年，但是我觉得比起成都，我更了解巴黎。因为我在巴黎的时候，我有时间玩，但是在成都的时候，我每天都在上课，每天都在学习，所以我其实不知道成都有什么好玩的地方。
Commercial break. If this podcast helps you improve your Chinese, a Spotify review or a like and subscription on YouTube would really help support the show. You can find the transcript and vocabulary for this episode on my Patreon, linked in the description. And if you can follow this episode but still struggle to speak comfortably, my online classes are designed to help you turn input into real conversation. Now, back to the episode. 哦，对了，我们刚才说到考试，对吧？我觉得高中的时候真的有非常多的考试，每个星期都要考试。每个星期，我刚才说了，星期六会考试，然后每个月会有一个比较大的考试，然后每3个月会有一个更大的考试。所以有很多很多考试。而且我那个时候啊，我不知道现在，但是我那个时候每次考试我们都会排名。排名是什么意思？排名就是比如说我们年级，也就是说跟我同一年，跟我年龄一样，同岁的人。我们年级有多少人呢？我算一下啊，一个班50个人，我们有10个班。OK， 我们年级就说有500个人吧，500个人。我们每次考试，我们都会排名，也就是说啊，思涵你是28名，那个小张你是50名，那个小李你是235名。我们会这样每个人我们会给每个人排名，你是第1名，你是第2名，你是第3名，这个就叫排名。我们每次考试都会排名，所以压力非常大，压力真的非常大，因为你每次考试，每个星期你都会看到这个星期你是进步了还是退步了。进步了就是说你上次是100名，这次你是第1名你进步了，好，退步就是说你上次是第1名，你这次是第100名，退步了，我们会说这个是你退步了。所以每个星期你都会看到你这个星期是进步了还是退步了，所以压力非常非常大，我记得我高中的时候有一段时间大家压力都非常非常大。有些时候晚上，我们刚才说了，我们晚上会上课，晚上会在教室里学习，对吧？有些时候晚上大家在教室里学习的时候，有的人会突然跑出去，会突然跑出教室，然后在一个地方哭，哭完了以后他会回教室继续学习。因为压力非常非常大，所以你需要哭，这样可能会让你感觉好一点，我觉得我没有在上着课然后就是写着作业突然跑出去开始哭的情况，我没有这样。但是我记得每次星期天我从家里回学校的时候，我真的都非常难过，我真的非常非常痛苦。我到了学校以后，我会坐在我的椅子上，然后发呆
发呆就是什么都不做，什么都不说，我会发10分钟的呆，因为我觉得这个是我面对压力的方式，这个可能是我那个时候面对压力的方式。我觉得我不想哭，但是我那个时候我觉得很痛苦，我觉得非常痛苦，所以我每个星期天从家里回学校的时候，我会坐在我的椅子上，坐在教室里发10分钟的呆，然后开始学习，这所有这些所有东西都是为了高考，所以高考对中国人来说可能是最重要的东西，可能是它我觉得是20岁以前最重要的东西。我们经常说，如果你的高考考不好，那你的人生就完了，你的人生就结束了。如果你高考考得不好，那你18岁以后，你20岁、30岁、40岁，你的整个人生都完了。完了的意思就是会非常不好，会非常糟糕，你的整个人生都完了。每年高考是2天啊，2天，所以每年都有2天高考。每年高考的时候，全中国的所有人都会关注这件事情。关注是什么？关注就是说我非常关心这件事情，我觉得这件事很重要，我会一直去看啊，怎么样了呀？啊，现在怎么样了呀？啊，然后呢？然后又怎么样了呀？我会很关注这件事情。高考的时候，全国所有中国人都会非常关心这件事情。考试的时候，学校附近的车不能按喇叭就是嘟嘟嘟，开车的时候要按喇叭，对吧？学校附近的车不能按喇叭。学校附近的商店也不能放音乐。总之就是大家不能发出声音。全国如果你附近有学校里的人在高考，那这个学校附近的商店、车还有房子啊，普通的房子都不能发出很大的声音，因为他们在高考，所以大家所有人都非常关注这件事情。为什么这么关注呢？我刚才说了，因为高考，我们觉得高考会决定你的人生，决定你18岁以后的人生。当然我现在我不同意这句话啊，我不同意这种观点，我不觉得高考会决定你的人生，但是确实那个时候是这样想的，而且我觉得中国大多数人也是这样想的。可能我不会说高考会决定你的人生，但是它非常重要，非常重要。如果你的高考考得不好，那你之后的人生会比较难，对，会比较难。而且高考的竞争非常激烈，是什么？我说一说，你们应该就知道了什么叫竞争激烈。高考一共有，我们就说它700分吧，一共有700分。也就是说，比如说英语一共
有150分，数学一共有150分。好，这个英语、数学、中文所有的东西加起来一共700分，一共700分。好，700分是什么意思呢？700分，如果你比你的朋友低1分，如果你只比他低1分，这意味着什么呢？这是什么意思呢？这意味着什么呢？如果你只比你的朋友低1分，你的朋友只比你高1分，只是1分啊，不多，1分，这意味着你已经在，我不知道，可能在2万人的后面了。我再解释一下，也就是说，在高考中一分也非常重要。虽然它只是1分，但是它很重要，因为你就算是只低了1分，这也意味着你的排名在2万人以后了，意味着你的排名在2万人以后了。为什么？因为中国人非常多，每年有很多人参加高考，有很多人考高考，所以就算是1分也非常非常重要。所以我们说这个竞争很激烈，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们每天都在学习，因为就算是1分，我也觉得我一定要拿到这1分，因为1分也非常重要，所以我们会花很多时间学习。所以我们经常说，中国的高考就像是很多人去过一个非常窄的桥。大家想象一下，这儿有一条很长很大的河，河上有一个桥，但是它不是那种可以在上面开车的桥，它是只能一个人这样子走过的这种小桥，而且一个人走的时候，因为它非常窄，所以你要这样走，你要这样子走过那个桥。我们说中国的高考就是非常非常多的人一起去过这个小桥，你想一下，这么多人一起去过这个小桥，大多数人他没有办法过去，很多人可能没有办法过去，他们可能会从桥上掉下去，他们会掉进河里，但是没有办法，竞争非常激烈，如果不是他们掉进河里，那就是你掉进河里，所以你要努力去当那个没有掉进河里的人。很可怕是不是？你的朋友，你的同学，他们都是和你竞争的人，他们都是和你一起过这个小桥的人。有些人会掉进河里，有些人不会，但是对你来说不重要，最重要的是你自己要过这个桥。所以我觉得高考是一个非常非常可怕的东西，因为竞争太激烈了，你会为了1分、2分、3分花很多时间学习，你会为了
比你的同学的排名，大家还记得排名吗？你会为了比你的同学排名高，你会非常非常非常努力。每个人都希望自己比其他人好，每个人都希望自己是可以过桥的人，别人是掉进河里的人。所以我觉得非常可怕，我觉得这个东西非常可怕。我在之前的一个视频里也讲过，中国竞争非常激烈，以前也是，现在也是，以后可能也是。中国的竞争非常激烈，因为人太多了，所以为了拿到一个东西，为了得到一个东西，每一个人都需要非常非常努力。大家如果对这个视频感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看这个视频。我在这个视频里聊到了为什么很多人觉得中国40-50岁、50-60岁的人没有礼貌。我其实觉得这个跟中国竞争有关系，因为中国的竞争太激烈了，人太多了。所以大家如果感兴趣，可以看一看这个视频，我会放在这里。好，我们接着说。所以我觉得高考是一个非常非常可怕的东西。还有什么呢？还有中国还有一件事就是早恋。早就是早饭的早，吃早饭的早，早上的早。恋就是恋爱的恋。谈恋爱大家知道是什么意思吗？就是他是我的男朋友，我是他的女朋友，我们在谈恋爱。好，在中国我们有早恋这个说法。我觉得这个词很奇怪，早恋是什么意思呢？它的意思是说你谈恋爱谈得太早了，这个就叫早恋。我觉得这个词非常奇怪啊，什么叫早恋啊？有早恋有没有晚恋呢？没有晚恋，只有早恋，中国只有早恋。为什么说是早恋呢？因为如果你在初中或者高中的时候谈恋爱你有喜欢的男生，你有喜欢的女生，好，你们开始谈恋爱，你的爸爸妈妈也就是你的家长，我们说你的爸爸妈妈是你的家长，你的家长还有你的老师，他们会说不行，他们会不准你谈恋爱，你不能谈恋爱，你不能有男朋友，你不能有女朋友。为什么呢？因为太早了，所以是早恋。为什么太早了呢？大家知道为什么太早了呢？大家知道为什么你的家长和老师觉得这个太早了呢？为什么呢？因为学校和家长都觉得18岁以前最重要的事情是学习，最重要的事情是高考。我觉得我们当时家长还有老师最喜欢说的一句话就是你现在最重要的事就是学习，你现在最重要的事情不是什么玩，不是运动，不是谈恋爱，是学习，是为了高考学习。我们觉得18岁以前或者高考以前，唯一重要的事就是为了高考学习，所以你不能花时间做其他事，因为你在做其他事情的时候，你不在学习，你不再为了高考学习，所以你在恋爱的时候，也就是说你不在学习，你在玩的时候你也不在学习，你在运动的时候你也不在学习，所以
这些东西，运动呀、玩呀、谈恋爱呀，浪费时间，都是浪费时间。他们会说你在浪费你的时间。还有，为什么我们觉得是早恋，也是因为他们觉得，如果你有喜欢的人，如果你有喜欢的人，你会每天想着这个人，你会每天去想这个人，你就不会去想学习的事情了。我觉得这个想法很可笑。可笑是什么意思？可笑就是说你看到这个事情你会笑，可笑就是这个意思。但是不是很好的事情啊，是你笑是因为你觉得这个事情不好，你觉得它可笑。我觉得这种想法很可笑，但是也很可悲。可悲是什么？可悲就是你看到这个事情，你会觉得很悲伤，很难过，你会觉得怎么会这样呢？怎么会这样呢？唉，这个就是可悲。我觉得这种想法可笑也很可悲，但是没有办法，我们当时就是这样的，因为18岁以前最重要的事就是高考嘛，所以其他所有事情都不重要。然后我们高中的时候，高中有高一、高二、高三。高一就是高中的第1年，高二就是高中第2年，高三就是高中第3年，也就是最后1年。高3结束了就高考了。我觉得我们从高一开始，我们的教室里就会有一个牌子，上面写着离高考还有多少多少天，比如说离高考还有1000天，离高考还有500天，离高考还有5天。每天我们都会改这个数字，离高考还有多少多少天，每天我们都会改这个数字。所以高中3年的时候，每天你都会看着那个牌子，上面告诉你今天离高考还有多少多少天。你一看到这个牌子，你就会紧张，你就会非常紧张，你就会很有压力，非常非常有压力。然后3年以后终于高考了。高考完了以后，我们学校啊，不是所有学校，这个要看学校，要看学生。我们学校很多人高考完了以后，他们会撕书。撕书是什么？比如说，如果这个是我的书啊，假如这个是我的书，高考完了以后，这些书就没有用了，对不对？就没有用了。所以我们高考完了以后，我们会撕书，我们会把我们所有的书都撕了，会把所有的书都撕掉，因为我们觉得终于结束了。我觉得从小学6岁，从6岁开始到18岁一直在学习。当然小学的生活没有高中那么痛苦啊，小学不用学到晚上10点，但是小学其实我觉得比起很多国家的小学生，中国的小学生的生活也很累，也非常非常累。所以我们高考完了以后，我们会感觉终于结束了。12年，从6岁到18岁，12年，整个12年你都在为了高考而生活。但是今天它终于
结束了。哇，我现在想起这个，我都有一点想哭，因为我会觉得，哎，就是12年，就是在那一天全部都结束了。所以我现在想起这一天，我还是会很激动，我还是会非常激动。所以我们很多人会撕书，用撕书这种方式告诉自己，也告诉所有人，终于结束了。好，今天就到这里吧。我觉得我今天抱怨了很多关于高考的事情，因为我觉得我确实，如果你问我想不想回到我高中的时候，想不想回到我上学的时候，我会跟你说不，绝对不，我绝对不想回到那个时候。当然也有开心的事情，也有很开心的时候，和老师、和同学、和朋友也有非常开心的时候。在学校，我觉得也有很多让我开心的事情，但是总的来说太累了，太累了，所以我很开心，我再也不用回到那个时候了。好，今天就到这里吧。我不知道你听了以后你是什么感受呢？你们国家的高中也是这样吗？欢迎你告诉我。好，大家下集再见。